那边比较冷哦。这边比较热。我们那边的冰水啊？春节唯一的时段会不会太冰啊？包含到每周五温泉啊。10点之前也请不要入园泡汤，也请不要入园泡汤哦，因为我们的汤池都有它设定系统，都有它设定系统。好冰哦！那个不是温泉啊。 刚才那是冰的啊，那这个看看嘞。哦，好舒服，好烫哦。你下不去啊？可以啊。你看有小孩子在下面。几度啊？100度哦。100度你早就烧焦了。 好滑哦！就是有点滑滑的那种温泉。这样这次怎么样？没有那么烫。比较凉一点吗？ 富士山要不要去玩？去外面玩水好不好？好。不买。他是第2次了，他也不要。哇。而且我说坐在那边舀水，他也不要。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富士山我们去玩好不好？啊？你是富士山来？ 不要，为什么？妈妈怕怕，你要不要怕怕？这边比较热吗？啊？这边比较热。摸摸看啊，我觉得还好。来看怕怕好不好？你看哥哥在哪里？哥哥在那里呢。
的高雄茂林哦，七人谷。我是等月的他，微醺着的眼眸，已经以为他平凡过头。这爱不落幕，忘了现实的苦路。手不要碰，手不要碰。你在吃什么？我在吃香肠。太好吃了。你要多吃一点啊。正宗原住民山猪肉。那买。因为网络上那间卖的最好的说盘。啊，是哦。所以我才会买别家。这边小黑蚊还是蛮多的，贴个第一季的防蚊贴，对不对？这边是观景台。好了。啊有没有水啊？有啊，那是水。下面还有什么？哇，还在下雨。上面还有那是河吗？那个不可以过去，那个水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所以要去这边。那就是往前吗？那就往前吗？先往前走到底。快到了。啊！这只是什么？赑屃。看起来像乌龟呢，怎么办？没有，大壳跟乌龟不一样。一家鸡蛋，可是看起来又壳啊。手八八风栽葱。这里有脚。冲腿啊！冲腿。终于到了新威秘密花园。哦，好楼梯哦，楼梯。好，来再一阶。有没有鱼？有啊，一大堆，每一个池塘里都有。好，我们去看鱼。 4个池塘里都有鱼耶。4个池塘里都有鱼。你看过来了，你看有只红色的。
对，鱼，你看有红色的，还有黑色的，还有白色的。这里也有，这边的比较多。嗯，对，鱼，对，鱼有。对。哦，还有超大蜘蛛哎。哦，你看最大的鱼那只有没有？有没有那只最大的？